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咱继续伫画面美娘的单元。这个画面美娘，咱继续要来分享主耶稣教咱的祈祷文第7句哈。咱先来读圣经，马太福音第6章第9节到13节。希录来读给咱听。马太福音第6章第9节到13节。所以恁祈祷爱安尼讲：咱伫天里的爸，愿人拢尊你的名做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人，亲像行在天人。阮日用的饮食，今仔日赐予阮，免阮的罪，亲像阮免了人的罪。无阮拄着试探，叫阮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拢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咱今仔要来学习这句第12节，讲亲像咱免了人的罪。耶稣基督伊免咱的罪，顶礼拜希罗跟咱分享过，耶稣基督最重要就是免了咱的罪责，咱的灵魂内底有原罪，所以耶稣基督赦免咱的罪，佮甲咱接纳，互咱会当成做神的囝，互咱会当找回迄个尊贵的身份。咱今仔这礼拜要来分享下面这句，讲亲像阮免了人的罪。咱信耶稣的人，活伫世间。咱最高的目标就是学习耶稣，学习耶稣的什么呢？学习主耶稣伊疼咱的大爱。耶稣对人最大的爱就是赦免。有人咧讲宽恕，就讲这饶赦是一个最高的品质，最高的这个咱的性质。耶稣基督是神，伊饶赦咱，赦免咱的罪。嘛，假使讲咱会当学习耶稣，效法基督，咱嘛要像耶稣同款免人的罪。一个人会当免人的罪，咱也思想无简单呢。兄弟啊，真好，手足有时阵嘛会安尼受得着，像咱的喙齿甲喙齿，讲伫喙内面，喙齿甲喙齿是上好的，有时嘛会夹着，但是喙齿毋捌甲喙齿发怨言，喙齿毋捌去笑喙齿，这就是饶赦。所以宽恕饶赦，咱才有法度学习主耶稣讲免了人的罪，因为主免咱的罪，嘛亲像咱免了人的罪。所以要免人的罪，其实迄就是一种爱，就是无计较啦。手足就是安尼，有时阵人讲上高出问题的就是大家新妇，国语来讲婆媳咱来看婆媳就是女字旁甲提掉，风波的平息啦这我是听一个老师安尼咧讲这婆媳婆婆下面的女字旁媳妇的媳左边的女字旁甲女人拿掉风波的平息啦你看迄母仔囝做妈妈甲做查某囝要接育要包容无小计较足简单的啦，祭母啦这讲话啦生活啦足简单的啦但是大家新妇有时候就是足困难的真正讲要当做家己的查囝要当做家己的妈妈迄真正是一个最高品质的生活方式但咱甲看人其实斗阵是上有缘分，是上恩典的人讲会当安尼做伙食饭，会当住伫同一个厝内，真无简单。但是人真正要相听，更较无简单耶稣来到世间，带来互咱最大的恩典，互咱最高的学习，都是伊的爱啦。所以你同款约翰福音圣经的约翰福音13章34节，主耶稣安尼讲讲我赐予恁一条新的命令。讲叫恁来彼此相疼，我怎样疼恁，恁嘛要怎样相疼。恁若有彼此相疼的心，众人就认出恁是我的门徒。今仔咱信耶稣的人，就是借着耶稣基督的相疼，互人认出讲，这个基督徒真好，信耶稣基督真好。所以咱的主内兄弟姊妹若听到喜乐广播的声我想咱应该更较努力，大家来遵守主互咱的命令。虽然是新的命令，咱就才开始规定，但其实这是旧命令，是老早主就讲啦。所谓新的命令，就是讲咱是一个新的体验，咱有重新安尼更新的一个开始。
主都会当赦免咱的罪责，咱敢袂当免了人的罪。所以主耶稣传道以前捌讲一个比喻讲吼，讲有一个人欠一个好业人吼，财主欠一寡钱吼，哇，伊就来甲这个欠钱的这债主讲吼，讲啊，你就赦免我吼，你就莫甲我计较吼，你就安尼，互我减轻我的罪吼，莫啊重担。这好业人这主人吼，就真正甲赦免啦吼。伊出来外口，随拄到一个欠伊债的人，吼，伊足生气的吼，来还债哦，你欠我少款吼，爱紧还来，无吼，就要甲你拍，无就要甲你修理，吼，严严对待人，这就是吼。主耶稣咧讲啊，咱定来思想吼，人真正有这种的软弱啦。咱爱别人赦免咱欠债对枪，咱的债主吼，咱有所求。但有一天，咱做别人的债主的时阵，你敢真正会去宽容、去包容、去饶恕人？主耶稣饶恕最高峰的道理，就是你甲门徒洗骹。所以主耶稣才留落这宝贵的命令，讲叫咱来三听，因为耶稣互伊的门徒，这个犹大贪心，甲卖30块钱。耶稣知影犹大要甲卖，知影犹大歹心，但是主耶稣嘛无甲计较哦，真正甲饶赦宽恕每一个门徒，主拢甲因洗骹，上卑微的骹都屈咧甲因洗，意思就是讲，主耶稣要甲因包容啦。主嘛是安尼疼咱呢，甲咱包容，甲咱接纳，无甲咱计较。咱要咧做歹，咱共款享受雨水；咱无敬拜伊，咱共款享受阳光、日头、晒着、风吹。咱共款咧欣赏这个风景，咱共款咧欣赏这个宇宙万美。咱还阁咧骄傲讲咱人定胜天，要比神较高。其实咱这骄傲，咱这不是，咱这唔好，神，咱的耶稣拢甲咱赦免了。现在咱袂当学习主耶稣对人的宽恕呢？人都是安尼哦。等一个气魄，听一时之快。所以修行就是这三生，不行嘛就这三生，人都袂快乐。袂快乐的人，因为袂顺服，袂顺服的人就袂快乐。咱要顺服耶稣基督的爱，赶紧来认捌耶稣基督十字架顶流宝血的爱，学习到主耶稣的宽恕、包容、接纳、赦免，人生才有光明面，咱才会当醒悟过来。人最悬的价值就是会当醒悟，所以咱甲万物无同款，咱甲动物无同款。动物的斗，咱嘛会斗；相加，咱嘛会相拍。动物的飞来飞去就狗同款，咱嘛敢若骂来骂去同款。但是有时咱若将这个修行拢甲放踮心内，人对咱的唔好，大家对咱的唔好，新妇对咱的刻薄，也是手足中间为了争财产，为了争一个气魄，也是讲亲情中间，为着一寡呢个人的利益，那心内袂通赦免啊，那袂通安尼宁愿吃亏，有时阵天顶的神看到咱嘛真艰苦所以神才疼咱，以免咱的罪担。咱是不是会当学习耶稣基督，学习咱的神，学咱的神，咱嘛要免人的罪。所以定定祈祷讲主免了我的罪，亲像阮免了别人的罪，敢安尼？敢有法度？所以时时祈祷，就想到这句话，就提醒咱爱赦免人。你今仔有赦免无？因为耶稣赦免咱。你昨有赦免无？因为耶稣赦免咱。你明仔载有要赦免无？因为耶稣早就赦免咱。亲爱的听众朋友，我们爱当学习到免了人的罪、宽恕、饶赦的道理。愿主耶稣互咱伫路顶开车，唔免烧枪炮刀；读册无一定都要竞争甲你死我亡；做生意无一定都要互相打击，干那要取得利益。其实会当真和谐、真平和、真平常来过日子，因为耶稣的爱伫你我的中间。咱若体会到主的爱，咱若行出主耶稣基督的爱，迄个品质是高的，迄个人性是光明的。耶稣的恩典就伫咱的行为中间来表现出来。愿主耶稣甲咱同在，大家平安。